贝加尔湖畔，怎么样去发声，怎么样去练习，让高音能唱上去，让声音更好听。这首歌用了太多的弱声和气声，主歌的部分要找到我们头声，获得头声，咕咕咕咕咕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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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是咕咕咕，这种半声弱声，不是咕咕咕，不是这种声音厚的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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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要有呜的声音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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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咕，要有空间感。在你的怀里，在你的眼里，那里春风沉醉，那里绿草如茵，咕咕用叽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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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绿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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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高音的这个时候用捋起来，绿绿绿绿绿绿，用气推出来，绿，这里我们的腰要有对抗了，叽叽叽叽叽。这一生一世，有多少你我被吞没在月光如水的夜里？绿绿绿绿绿绿，夜里找这个绿绿的感觉的夜里，的夜里。